兄弟们，大家好，我是勇哥。今天为大家介绍的是2025年百度网盘的一个扩容技术，是最先进的、最新的一个扩容技术。接下来跟大家介绍一下自己啊，我是勇哥啊，互联网的一个老鸟一枚，做知识付费项目已经10年了，各个领域的这些知识付费的内容，我们这边的话全都有。各种资源加起来也有上万 T 的一个资源了，这是我的一个联系方式，大家有任何问题呢，或者是有这个资源方面的这些需求，都可以联系勇哥这边。好，那接下来的话就跟大家说一下我们的这个百度网盘的扩容技术啊，这个技术的话是2025年最新的，好吧，非常的适合现在来用，之前的一些老技术大家可能都知道，但是已经都用不了了。这个技术的话是完全没有问题的，可以用。现在我说一下它的一个原理啊，就是我们百度网盘扩容的原理。它主要是通过百度网盘里面呢，我们要删除我们存放的占位符，同时呢，把在这个垃圾文件中的这些同样的占位符给它删除掉，就是相同的一个文件，相当于在2个不同的地方进行删除，最后呢，系统它会认为我们删除的2个文件，其实我们是只删除了1个文件，在同一个文件在不同的2个渠道，一个是在我们的百度网盘里面删除，一个呢是在我们的工具里面的文件垃圾文件清理那个里边进行删除，一个文件2个渠道2个不同的地方删除，得到的效果是什么呢？平台它会认为我删除了2个文件，其实我们心里是清楚的，我们只删除了1个文件，只是在不同的渠道不同的地方来删除了，其实这个就是一个项目的原理。我们删除之后，系统它认为我们删除了2个文件，是不是多余的那一个文件它的容量就是我们扩容出来的部分了，对吧？我们就利用了这一个系统，相当于它的一个小 bug 来进行扩容。再说一下这个名词解释啊，一个是双删，双删的话就是刚才我说的同一个文件通过不同的渠道删除了2次，一个是在网盘渠道删除，另一个是在垃圾箱这个渠道进行删除。第二个名词是占位符，占位符是什么呢？它就是一个文件，之前我们叫做幽灵文件，就是没有任何的内容，它只是有容量，纯纯的占用你的空间的一个没有任何用的一个文件，幽灵文件，我们叫做占位符，它的容量有50G 的一个的，还有一个是500G 的，我们这边用的话，我都是用500G 的，相当于大一点，我删一个占位符就抵这个50G 的，抵它删10个，是不是？所以我用的一般是大一点的啊。原理详解，这边其实刚刚也说过了，就是删除占位符 A， 然后我们再迅速通过垃圾文件中扫描出的占位符 A 是一样的，对吧？然后把它删除掉，让系统误以为删了2个不同的东西，其实我们就删了这个 A 是一模一样的 A， 只是在不同的2个渠道删了它2次啊。那系统就认为我们删除了2个不同的东西，对吧？那一个 A 有500G， 那么我们实际是删除了500G， 但是双删操作之后，2个不同的渠道删除之后，系统就认为我们删除了1个 T， 对吧？就是500G 乘以2，那系统就认为我们删除了1个 T， 我们这么操作的话，就多出了它误认为我们多删的500G 容量，实际我们只删了1个，对不对？这个就是我们的原理。大家知道原理之后，如果有点模糊，有点还不太清晰的话，后面我的项目实操带着一步一步来，好吧，一步一步来，那这样大家会更清晰。它的弊端是什么？我说一下它的弊端。这个大家在
购买这堂课的时候，大家应该要清楚了，它的弊端是什么？它的弊端其实就是它扩容完成之后，我们要尽快的存储我们的内容，因为在6个小时之后，平台系统就会检测，它就会修复掉刚才那个问题，那个小 bug 就会被修复。一旦它修复了，那我们的实际容量是不是就跟我们系统的容量给我们的容量就不匹配，就会爆盘，对吧？因为我们扩完容之后，我们有50个 T， 但我们的实际系统我们买的只买到了5个 T， 或者是只有500 G， 对不对？非常小，那是不是它一旦检测到，它会立马的进行修复，就导致爆盘，对吧？我们网盘里面存了50个 T 的文件，结果我们实际网盘容量只有5个 T， 是不是就超出了？超出一爆盘，那就用不了了，存储就完全存储不了，只能删。第二个点的话是它的弊端的话是由于每天我们系统设置了删除的限制，所以导致我们删除的限制是有次数的，就是我们不能够删很多，对吧？我们只能删一部分。感觉平台现在设置的一个上限应该是在70 T， 就可能删到70 T 就删不了了，它要等就操作的话就会出现问题，出现故障，你们之后再操作就会发现了。当你多删几次之后，你就发现，删不了了，动不了了，被卡住了，是因为系统平台它不让你再进行多删，所以目前扩容的话，最多就是扩到70 T 和50 T 了啊。最多其实就70 T 了，因为你删不了了，被删除限制了，对吧？因为我们要进行双删操作嘛，我们的原理要进行双删嘛，它删不了了，那你就扩不了容量，对不对？所以它就会限制住，那一般只能扩到70 T， 我们最好扩到50 T 比较保险，扩太多的话也容易出问题，好吧？第三个弊端的话是无法修复，对，就是当你文件存完进去之后，它爆盘了，就修复不了。如果你还要再进行存储，进行其他文件的存储到你的这个盘里面是不可以的啊，它已经爆盘了，存不了，所以你只能够全部删完，再重新按照我们的步骤再来一次扩容，再存你的东西。所以的话，我们一定要想好你要存什么文件，并且只有6个小时的时间。扩完容之后只有6个小时，所以我们要赶快想好你要存什么文件，把它赶快存进去，才能搞定，对不对？所以这几个弊端大家要非常清晰。如果说你觉得你接受不了这几个弊端，对吧？首先它不是永久性扩容它只是暂时性帮我们扩到50 T， 然后要迅速在6个小时内你要把你准备好的那50个 T 的文件，对吧？全部存进去，不然6个小时后它就爆盘，你就存不了了。还有就是它是无法修复的它不可能让你随时存随时删，只能说你存完之后就摆着了，它就是一个废盘了，对吧？那有人就会说，那我搞这个干啥，有啥用呢？它有用，对某些人来说有用，如果对一些临时性存储文件来说就没有用了。对一些历史性文件，有些人他有很多历史性文件，很多的，他就需要用得到这个东西所以他就需要学这个他也需要找别人帮他扩了之后，他就存那么一下，存满50 T 之后，他就不管了，他就摆着那个盘，那个盘就作为永久性的历史存储的盘，就再也存不了，也拿不出，就管它了，反正放在里面，但是你可以看看里面的视频或者转存是可以的，对吧？可以从里面分享也是可以的，对吧？分享盘给其他好友，好友从里面进行转存，它就是一个历史性文件存储是可以的，但是呢，要作为临时性存储盘是不可以的，这点要跟你们说清楚。工具准备，好，第3个环节，工具准备的话，我们要第一个准备好你的资源，刚刚我说过了，因为6个小时后就会爆盘，无法进行存储，所以你要先把你
你扩了多少容，对吧？你扩了30T，那你就准备好你要存储的那30T 的一些文件资源，你想存哪些东西，哪些30T 的，你先准备好，到时候扩容好呢，把它存进去就 OK 了，对吧？因为6个小时后就会爆盘了，你根本就存不了了，就只剩一个历史盘了，对吧？你除非只能够全部删完，再重新弄，你就可以存了。所以一定要准备好你的资源，我们再开始扩容，好不好？第二个呢，百度网盘，那至少呢准备2个账号，一个呢是分享盘，分享我们的这个站位文件来用的。第二个盘呢是一个需要被扩容的那个盘，就是我们被扩容盘，我们想要把这个盘给它扩到20T、30T 的那个盘准备好。一个呢是分享盘，我们要存储站位文件，然后分享给这个扩容盘，最后来实现扩容。还要准备一个是站位符，我们就是有一个 T120 这个文件夹，里面呢要存放站位符，把我们的站位符放进去。有的站位符呢，放多少站位符呢？大家就有点迷糊，不太明白。一般的话，我这边是放10T， 10T 的话呢，要求你的分享盘肯定要大于10T 了，不然你根本放不进去。而我这边勇哥这边的分享盘呢，是我有一个30T 的那个大盘，就是10级的会员，所以的话我是可以放10T 的。但你放不了的话，你可以放个5T， 开一个普通的1级的 SVIP 会员，放个5T 你是没问题的。如果实在你觉得5T 你都懒得搞这个会员，因为你开1天嘛，放进去之后它爆就爆了，你就当一个历史存储盘，对不对？那你可以单独的搞一个历史存储盘，专门来放这个T120这个文件，对吧？放着，专门扩一个历史存储盘，就放这个站位符文件也是可以的，好吧？你学会了之后，你自己就活学活用了，好吧？自己就灵活去安排。扩容工具的话，一个是我们要设置分享盘，第二个它的操作步骤，第二个就是设置扩容盘。我们扩容工具，接下来呢就是我们要打开这个工具啊，我们的这个工具是扩容工具。扩容工具的话，你在打开前切记一定要关闭所有杀毒软件和安全卫士类的文件的软件，你要把它给关掉，不然它会当做是一个病毒。那关掉之后呢，我们就打开，就这个东西，我会都打包发给你们的，你们放心，这个工具的话，它是比较好用的，但我们要知道我们的删除的原理，还有怎么用它就行了，好吧？首先呢，我们要好，工具准备好了，对不对？还有一个双删，这个双删除的话，一个是在我们盘里面进行删除，还有一个呢是在我们这个工具里面进行删除。这里工具点工具，这里有一个垃圾文件清理，这里扫描各种，就在这个里面进行一道删除。一道删除是在网盘里面进行删除，第二道删除是在这个里面进行删除，好吧？